前天啊，关于胡鑫宇的节目啊上线之后啊，我的这个节目下面就成了大型翻车现场啊。一个是评论的数量空前之多啊，我们的节目正常来说2、3千，但这个节目好像已经过了5000了。其次，这个点赞和点踩的比例啊，空前的接近啊。我这节目正常情况下点赞的都在96%、97%，但这个胡鑫宇的节目好像点踩的数量非常之多啊。这评论里面呢，其实批评我的也很多，那么有善意的批评的，说我这不严谨、轻信，是吧？也有恶意批评的，说我是大外宣，然后暴露出来的一个宋江的本色，然后呢还想是拿钱了等等吧。哈哈。关于胡鑫宇这件事情啊，我还会讲，等到警方最终公布结论的时候啊，我还有很多话要跟大家讲。但今天啊，我先按一下不表，但我想表达一点啊，我呢觉得啊，一个好的节目啊，最重要的是其实论述过程和它的节目背后的价值观。其实最不重要的是这个每一期节目的结论。如果我们只是想找在结论上跟我们一致的人啊，其实最终我们一定是跟每一个人都会闹掰，因为这世界上不太可能有一个观点跟你完全一致的人。所以呢，我们在看节目的过程中间应该看什么？我最看重的就是这个他搜集的基础信息以及论述过程。其实我最不看重的是一期节目最后的结论，因为结论本身呢是往往是跟我们不一样的，但是论述过程常常会怎么说，开启我们的思路，面对我们也思考的问题啊。因为有些人的论述过程，我觉得对我有帮助，这就是好节目。所以啊，我也希望啊，大家在看我们节目的时候，更多的其实是看我其实那些依据那些信息之后的论述过程，这个才是最重要的。结论其实真的没那么重要啊。今天我们想讲一个什么话题呢？我想讲一个关于电影的话题。大家都知道，最近呢，国内是春节档，然后呢放了好几部电影大片嘛，什么《流浪地球2》啊，《满江红》啊，《无名》啊。这过去的一年，大家都知道，国内搞动态清零、隔离、封城，老百姓都给憋坏了。所以啊，现在一下子不管了，大家都扎到电影院去了。所以这些电影啊，票房啊，都比较火爆啊。另外一个呢，就是春节期间呢，我在日本我也看了场电影，我去看在池袋的电影院看了一场娄烨导演的《风中有朵雨做的云》，很文艺的一个名字啊。其实这个电影讲的是一个挺沉重的话题的。风中有朵雨做的云呢，这部电影我过去在网上看过，但这次我为什么还想去院线看呢？因为这部电影在日本上映的是没有删改版，没有删减版。娄烨的这部电影在国内拍完之后，为了上映啊，他其实改了好像1年多的时间啊，最终7改8改，最后才上映。那么这一次他在日本把他没有删减的那个段落补上之后，放在院线里放了。同时呢，他还放了一部纪录片叫《梦的背后》。其实讲述的就是他拍摄《风中有朵雨做的云》这部电影的幕后故事，其中有一段讲到了他面对这个电影审查机构他们整个创作团队的无奈，也包括他面对记者采访的时候啊说的那些话。当然了，电影院没几个人啊，无论是电影还是纪录片，我看了一下，每场不超过10个人，想挣钱是不太可能的。当然，娄烨这个导演平时票房就一贯不好啊，虽然他跟贾樟柯都是属于第6代导演啊，但是呢，贾樟柯的那个票房能力比他强，娄烨是一贯是票房杀手。但是从电影的深刻程度来讲啊，我觉得他比贾樟柯还是稍稍高一点啊。贾樟柯呢，更多的是关注的是他描述的这个故事的背景、时代背景，就是小五啊那个电影你去看啊。但是娄烨其实更关注的是人性的冲突。无论是像颐和园呢，也包括就是推拿啊，它颐和园虽然是以8964为背景啊，但其实更多的它讲述的还是人性的冲突啊。所以我觉得大家如果有机会能看一下，当然非常好啊。娄烨在得金马奖的时候，他接受台湾媒体他说过一句话，他说越禁忌越自由。这句话我觉得说的挺意味深长的。今天我想就着这句话聊一聊我对春节电影档的这种看法啊。我今天先讲一讲《满江红》这部电影。《满江红》这部电影啊，这个是张艺谋导演的作品啊。这部电影现在毁誉参半，
有些人认为前面剧情啊基本上是乱七八糟，后面呢加上一点点所谓的煽情，是吧？前面是剧本杀什么之类的啊。但是票房确实不错，我看他最近时期跟那个流浪地球2》哈是此起彼伏啊，大家都在争夺这个票房第一。但是你想，《流浪地球2》那是大制作啊，太空上动不动太空站就炸了，是吧？月球就给炸了，太阳就不行了，那就是花钱堆出来的。但是《满江红》这部电影，从制作上来讲，应该是个小制作，场景非常简单，就找了一个大4合院，我看来来回回就那么几个院子里串来串去，是吧？但是能取得这样的票房，还是挺不容易的。从这部电影的结构来讲，我觉得它其实更像个话剧。因为它场景简单，同时呢，那些剧情翻转啊，其实更像是话剧中间的那种所谓的情节转折的那种特征。应该说啊，一个电影导演啊，当他把他这个作品创作出来之后啊，从某种角度来讲，这个作品就不属于他了。就比如说《满江红》这部作品，其实每个人都会根据自己的理解去理解这部电影，也包括理解这个电影中间导演的意图。我今天就想讲一讲我自己对这部电影，也包括我对张艺谋啊创作这部电影的这种想法吧。说句心里话，我觉得这部电影挺反动的，很多人可能没读解出来啊。咱不说那节目中间的那关于白纸的那个段落啊，因为其实他拍这个电影的时候，可能白纸运动还没有，对不对？但是关键就是这部电影前面的所有的戏，都是为了最后那个《满江红》的吟诵段落所做的铺陈。也就是孙军跟秦桧做的那场对手戏。说句心里话，看到那个场景的时候，我也蛮动容的啊。那么这里头说明什么？我个人觉得啊，其实张艺谋想通过这样一个段落表达一个这么含义：满江红就是中国的历史。你秦桧，你不是可以杀掉岳飞吗？你不是可以以莫须有的罪名判处岳飞死刑吗？甚至可以把他的家人流放吗？但是我跟你讲，当我们这些人冒着生命的危险，甚至说吧，以自己的生命为代价，都知道自己会死，甚至可以把自己的死作为其他的那些同谋、那些同伴其实要完成任务的那样一个工具，最终想让你把这个《满江红》吟诵出来的时候，吟诵出来的《满江红》就不再是一首词啊，它就是历史啊。当这个历史从那个假秦桧嘴中传送出来，被每一个战士所传颂的时候啊，其实你们那些对岳飞的审判就变成了历史对你们的审判，不是吗？所以啊，其实你看到了吗？在这个电影中间所传送的这样一个价值观，生和死啊没那么重要。你想那些人就是强迫秦桧想要把那个《满江红》给传送出来，那么多人都知道自己要执行一个必死的任务，但是仍然前赴后继，所以生死对于许多人来说没那么重要。什么重要？历史比生死重要。这个不仅仅体现在岳飞被处死，也体现在这些人对待《满江红》的这种态度上。也就是《满江红》这首词，也就是《满江红》这首词背后的历史，远远高于自己的生命的价值。这就是我们中国人对历史的态度啊！大家想没想过？我们中国人就是认为，在历史面前，其实生命比历史啊，跟历史相比啊，没有历史重要。我给大家讲一下这个电影背景后面中间的一个历史细节啊。这部电影大家都知道是以岳飞的故事原型创造的，而岳飞的故事原型更重要的历史背景是宋金之战后的靖康之耻。靖康之耻中啊，徽钦二宗被这个金国的这个军队啊裸到北方去了。当时跟这个宋徽宗和宋钦宗啊一起去北方的，除了这些王公贵族啊、他的皇子啊、嫔妃啊，还有当时的满朝文武。在这个满朝文武中间，当时有一个文人，他当时也算是位极人臣，做到了一个部级干部吧。当他们离开这个东京汴梁往北走的时候，路过了自己的家乡。当时金兵对他们控制的还不是特别严，他呢就在晚上的时候会了会自己在家乡自己的老同学。当时你想想，国破
家亡的时代啊，自己呢还要跟着自己亡国的皇帝一起往北方去到敌国。你想想那个情景，所以这枯灯之下，两个老同学相见默然。最终他的老同学就问他说你今年多大了？他说我50多岁了。然后他就说你还能活几年呢？离开了这个老同学之后啊，这位北宋的这个官员呢就悬梁自尽了。这个故事我当时读的时候啊挺受触动的。为什么呢？因为我在想啊，其实这个人为什么要自杀？活着不好吗？自己的皇帝都没有殉国，他自己为什么要殉国？更何况他殉的是国吗？不是吧，国已经不在了。我在想啊，他其实就是怕将来历史中间如何记载自己。你想一想，假如说他跟着徽钦二宗去了金国，那么一方面会备受凌辱，实际上其后的历史也验证了这一点啊。那徽钦二宗到了北方，应该说是真是受尽了凌辱。那你这个大臣就更是如此啊。更重要的一点就是将来后世的史官们如何记载这位大臣呢？肯定不会特别好。即便不把你写到那个二臣传里头啊，你肯定也属于亡国奴，没有这个气节的文人。但假如说他自尽了呢，他将来啊也许就会写到忠烈传里。中国古代的文人也好啊，武将也好，都特别看重啊自己死后的那些谥号啊、谥号啊。那么到底是忠烈啊、文忠啊、文正啊，还是说就变成了这一个所谓的跟着皇帝一起啊，最后啊没有殉国、苟且偷生之人呢？所以你想想历史啊对他们的影响有多大，肯定不仅仅是一个所谓的历史文本的继续啊。从某种角度来讲，它塑造着我们中国人的精神生活啊，也塑造着我们中国的这批所谓的知识精英的这种价值观呢。他们非常害怕自己被记载成的那个不太体面的那个史书里面去。大家想一想，南宋末年，是吧？文天祥当时呢跟元朝在作战，是吧？作战之后呢失败被俘，跟那个北宋靖康耻的时候相似差不多啊。当时南宋的皇帝呢也投降了，投降了之后被掳到了这个上京，也就是今天的北京。文天祥继续投降，就被关在监狱里头。当时南宋的皇帝呢反而还有人身自由。最后那个皇帝啊就到这个监狱里去看文天祥，说啊，南宋已经没有了，你也投降吧，我都不在了，你是大宋的兵马大元帅，你现在你还不投降，你效忠谁呀？但是文天祥啊没有投降。后来大家都知道忽必烈啊特别喜欢文天祥啊，亲自召见文天祥，希望他能投降。文天祥依然没有投降。然后当时在雅山之战的时候，元兵还曾经押解着文天祥在旁边看。文天祥写过一首诗：人生自古谁无死啊，留取丹心照汗青。我觉得这句诗词啊实际上非常好的诠释了中国人的历史观，就是历史啊在中国不仅仅是历史，它是我们中国人的宗教。我们中国人在漫长的历史过程中没有创造出类似于像基督教、伊斯兰教那样一种对我们社会生活影响特别大的那个宗教体系，但是我们中国人啊把历史当作了宗教。人生自古谁无死啊，是不是超越生死的价值观？留取丹心照汗青啊，就是说当我们自己舍生取义的这个行为最终被那些历史记载下来的时候，我们的生死就变得真的没有那么重要了。所以文天祥他效忠的根本不是宋朝的皇帝，而是他心中的仁和义。所以他在写的绝笔这个信中间想到了义尽而仁至，讲的就是这个道理。当时大家都知道满清入关的时候，是吧？那个洪承畴投降了这个满清。当时呢，他投降了满清之后啊，对于满清入关啊起到了非常大的作用。但是，当洪承畴死了之后，满族人给他这个写到史书的时候，把洪承畴写到了二臣传。把
把当时他们曾经陷害而死的袁崇焕写入了《忠烈传》。你想想，这其实所体现的就是中国人的历史观，就是说你可以当时因为反对满清而死，但是我仍然奉你为英烈，但是你也可以投降为我做鹰犬，但最终我仍然把你打入二臣传。这就是中国人的历史哲学嘛，历史宗教嘛。这种历史哲学和历史宗教很大程度上影响着我们世世代代的中国人。我个人觉得，其实张艺谋的这个《满江红》从某种角度来讲，也正是在诠释着这样一种历史观。你们现在不是瞎折腾吗？你们不是把人都关起来吗？但是你们认为，你们把人嘴捂住之后，那就是历史吗？不是。什么是历史？历史就是在你们不想让人们说，但是藏在你们自己肚子里，终究有一天有人帮你逼你们把这个讲出来的时候，它必定会成为人人传颂的历史。这就是真正的历史。我认为老毛子张艺谋说白了是想表达这个意思。当然了，这也只是我自己的解读有关部门你们看到之后，不要因为我这段解读去封杀他的电影我当然也没有这么大能量了，只是我出于我这么一个境外敌对势力看着这部电影的这种感想，你们也别当真但说回这部电影说句心里话，当最后看到那个贾勤慧站在那个楼台上开始吟诵《满江红》的时候，当吟诵到一定程度之后，他从他自己扮演的那种勤慧的角色还原到自己真实的自我，也被这首诗词所打动的时候，说句心里话，我也挺被打动的，我也挺动容的。我相信凡是我们每一个中国人其实当那个8千里路云和月，30功名尘与土，说驾长车踏破贺兰山缺，那些诗句被吟诵出来的时候我们每个人可能会自然而然的都会有共同的情感流淌出来。这就是共同的历史赋予我们的共同的情感体验。我们是中国人，中国文化就是我们的精神遗产，中国的历史也是我们每一个人共同的价值观。说到我自己其实你说我有没有这种历史情节？我也有我也希望过千百年之后人们在回望这段荒唐历史的时候曾经会记住这么一个人。这个人在国内的时候，他是一个记者，他秉持着自己的专业精神，想要记录这个大时代中间每一朵历史的浪花。但是这个当局者不容，最终他不得不离开自己的故国，流落到邻国日本。但是他到了日本之后仍然希望用自己的方式参与这个国家的历史进程，记录着这个国家每一笔苦难。如果几百年之后人们还能记得住这样的一个历史细节，我认为我也就其实觉得我的工作有了真正的历史价值。